有个，现在我老干卫生院买药，就咳嗽药感冒药都没得了。那我现在我就有点感冒，你看咳嗽有痰，鼻子里有鼻涕，鼻子不痛。要咳嗽的话，咳一下脑壳疼。我现在应该起得好么呢？就是脑壳不烂，电不烂。那天就是大前天嘛，就夜晚的时候打起来，先穿衣服给好吹一下，然后第二天起晚，好个了，有个，好个了，蛮感谢你。我反正觉得中迷歪的是兄弟噻，他妈的也就是那天见到起那个药吧哈，就是你讲那个胡子利润丸，起个下个之后，瞬间没好久我就感觉我脑壳不疼了。